短的接杆哦，30公分的接杆哦，现在介绍这一支是90公分，90公分的接杆哦，一样啊。一般来讲，我们锁这个哦，只要是4寸砂轮机在使用的一个配件哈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哈。那锁上去之后，这边哦，右脚头是3爪夹头都可以使用，可以使用哦，可以旋转使用哈。一样的功能哈，如果用这个4黏磨盘啊，一样就可以锁上去就可以粘这些砂纸这个海绵这一支是特别长90公分。